今天呢，给大家实测一下这款80型号双电的，咱们看一下它的切割效果。这是 P80的割枪啊，咱们看一下。这个 P80割枪一共是3根线，这一根线呢接在这里，这是起电输出，咱们只需要把它插进去，拧上，好，拧紧。这一根线呢是控制线，注意看啊，它是有这个2个孔的，接在这里，咱们只需要把它这个，塞到这里就可以了，然后拧紧。这一根线呢，这是引弧线，引弧线接到这里，咱把引弧线接到这里，拧紧就好了。那么咱们这一根线就是打铁线，它跟这个手工焊的打铁线是一样的，接到这里。好，这个线就接完了。咱们这款机器是220、380双电源通用的啊。现在呢接的是2相电。注意看啊，咱们这个机器是2用的。如果说你要是切割的话，就把它打到切割。电焊的话就把它打到电焊。这个机器是内置外置2用的。咱们先把这个开关给它打开。好，这个机器现在就已经启动了。打的内置气泵就是启动咱们这台机器的内置空压机。如果你有外接气泵的话，打到外接气泵，那就可以使用咱们外接气泵了。好，咱们现在把它打到内置气泵。注意看啊，咱们这个打铁线要搭在咱们要切割的板材上面，让它接触良好，这样就可以切割了。接通好呢，咱们试一下，按一下枪的开关，看一下它是不是通好了。好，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，咱们可以切割了。